欢迎收看《媒体时刻》。现在全世界都在关注川普的 Agenda 47，也就是他第47任总统，他到底有哪些事情是他首要的工作？他曾经讲过，我言出必行，而且他说他1分钟都不会耽误，他要全心全力奉献给美国。好的问题来了，一个他绝对不会这个所谓的食言而肥，他会承诺实现承诺的人。他有什么承诺？这些承诺对这个世界会有怎么样的影响？现在对台湾来讲，当然最重要的是，他已经讲了，我要停止外包，我要把美国变成一个制造业的超级大国。那未来我们的台积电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当然，冲击最大的就是中国，而且他在意识形态上面也非常清楚的往右转，往保守主义转。而这个往右转、往保守主义转，对他的这个所谓的美国内部会造成多大的冲击？另外一个当然就是他特别谈到了，他说他要让欧洲恢复欧洲跟中东的和平，在恢复欧洲跟中东和平的时候，有一个人开始搭话了。我们看到普丁之前没有讲话，他今天在接受访问的时候，他竟然讲他已经准备好，他要跟川普对话。两个人以前有沟通过吗？他为什么在这个时刻讲表示说他要跟川普对话？难道昨天川普丢出那个和平计划是真的吗？难道现在乌东地区会变成了非军事区，或是变成一个中立地区，由联合国来共管吗？如果这样的话，整个俄乌战争真的有可能在川普上任之前就处理完毕吗？好，在这一段里面，资深媒体人姚慧珍待会儿也会加入我们的讨论。好，所以思彤刚才讲的是说，我们看20项，你说这个要直接注意，因为川普算是一个言出必行的人，没错，他算是一个我只要说出去我就做得到的人，所以这20项，你说搞不好他真的要准备翻转这个世界，而要翻转这个世界里面，他说他要恢复欧洲跟中东的和平。对，今天普丁就回话了，没错，这个所谓的20项的内容是在的 Agenda 47期的这里面，也就是说他已经把它弄在他的网站上面。你觉得他不会做到吗？他一定要做到的。所以这里面来说，就是未来他4年里面，甚至在未来他的这个川普主义的大纲就是这些。而且他特别强调说，这个是川普20项的核心承诺。对，他这个20项的核心承诺，对，是让美国再度伟大的。MAGA 运动的最重要的20条核心就在这边。那里面来说的话，当然今天大家来讨论什么？因为要恢复所谓欧洲还有中东的和平。因为今天呢，另外一个男人说话了，这个是谁呢？这是普丁。对，普丁今天呢在索契他们开会的时候呢，这个记者访问他的时候，他在一个记者会上面来说，他说什么？他说：“我要趁这个机会呢，表达对于这个川普当选美国总统的祝贺。他没有拍贺电，但是他在公开场合恭祝他。然后同时还说什么呢？他说呢，他在这个7月的时候呢，被这个枪击的时候表现，他说他是个真男人，真男人，对，真男人。他夸奖了他，然后还说恭贺他。然后同时还问他说，那这个你觉得未来的川普会怎么说？他说我不知道他未来会怎么做，反正我们就等着看吧。反正他这4年做什么那是他的事情。不过他说，关于川普对于所谓乌克兰的说法的话，我们已经注意到了。他说我们已经注意到了，然后他又说呢，我可以在接下来一段时间呢，可以跟他展开对话。他说我已经准备好了。所以有可能在接下来一段时间里面，两边都有可能会有展开对话的这个可能性。所以我们看到川普在11月7号的时候，他曾经讲过说，他准备跟普丁谈话。他对 NBC 讲，我想我们会谈谈。而这个时候，普丁居然讲说，当被问到你有没有准备好跟川普进行讨论，普丁的回答是。我们不是我，我们已经准备好了。对，而且根据这个后来这个俄罗斯的这个总统府的发言人说的是怎么样？他说呢，不排除在这个川普就任之前呢，普丁跟川普就会见面。所以看起来的话，他们两个真的已经有私底下应该有一些往来的管道在这边。所以你昨天提到说。现在川普的阵营，因为他们现在这个阵营里面都已经提出了 paper， 提出的 paper 针对俄乌战争里面很清楚，就是我要把乌东占领区，甚至某些现在俄罗斯的占领区，我要变成了一个刚刚讲的共管区域。对，这个搞不好会变真的。对，所以现在欧洲很紧张嘛，欧洲现在开始密集开会嘛，就连泽伦斯基现在也到欧洲去了。那泽伦斯基就说了，如果真的是有什么这个协议的话，在我们乌克兰必须要做重大让步。所以你看，现在看起来的话，似乎事情是朝这个所谓川普所想定的目标开始在前进的状况之中。所以说，现在川普上来以后，这个世界真的会有一个惊天动地的大变化。而惊天动地的话，当然讲的现在就看欧洲怎么因应。另外，刚刚讲的是中国，中国今天的人大常委会已经确定了说，我们这不是讲吗？为了川普要上任，他们很紧张，所以我要把银弹准备好。这银弹本来是要准备10兆，可是今天他们最新的消息是，他们要准备6兆。
6兆人民币也很多哎。对，没错，你看，这是中国的这个中国人大代表的这个相关的这个报告。你看，中国人大常委会批准增加6万亿，就是6兆的地方的这个政府置换的相关的这个状况。所以原本我们说10兆嘛，它现在变成是6兆。当然有点让有点市场说，哎呦，有点失望。不过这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因为为什么？因为事实上现在川普还没上台啊。我们现在如果都把子弹都打完的话，那怎么办？未来如果假设川普用过超疯狂的这个举动的时候，那我们怎么办？所以现在中国是摸着石头过河。当然，他们现在只能够这样做。所以目前为止来说，你看，除了习近平讲说，哎，我们要合则两利啊，斗则俱伤这样子，很多这个微信的公众号都说，哎，我们其实可以跟他沟通，他们还存有一些的幻想，还寄望川普。对，说你今天川普，你毕竟是生意人，生意人是可以谈的。对啊，你不像拜登那种政客是没得谈的。对，有钱能谈的事情都不是大事情。另外还谈到说，他至少还尊重我们整个习近平，没有骂过习近平哦。另外还说什么？现在很多中国媒体都说寄望伊隆马斯克，所以现在呢，中国还有一些的寄望在那边，但是呢。等到真的川普真的上台之后，我看不只是6兆啦，可能10兆、20兆可能都要拿出来，因为川普不是他们想象的那个样子，中国要醒一醒吧。而且你说川普这次最可怕的是，他是从死亡边缘走过的男人，甚至他在胜选感言里就讲说，现在老天爷留给我这个病是要我奉献给美国的。哎，你讲到这个坎上面的话，你的行事风格搞不好会非常非常的凶狠。对，第一个凶狠是刚刚讲，我现在已经确定我要关闭边界。对，他不但要关闭边界，今天美国也讲得非常清楚是。现在美国竟然要进行一个有史以来最大规模驱除非法移民的驱除行动。对，没错。事实上，这次川普能够获胜来说，特别是在一些摇摆州或者在这个南部边界州能够赢的话，很大一个原因就是因为边界的问题，太多非法移民进到这个美国去，让很多美国人受不了。所以他这次他怎么？他说上来之后，我要开始展开最大规模的驱逐移民的这个动作，而且我还要再把边境的墙再把它盖得更高。那他还说什么？他在大选前2天他说什么？他说他跟墨西哥总统这个谢恩保姆说，好。如果你不阻止这个移民北上的话，我会对你科25%的关税啊！所以他威胁到了墨西哥。对，他说墨西哥，如果你不帮我阻止你的人跑过来，我就要给你加征25%的关税。所以你看，市场他用这样的方式，那你看，因为川普准备要上台，所以是这几天的时候，你看这几天11月7号，就是这个川普当选没多久，这些人开始穿过墨西哥的边境，准备要打到美国。为什么？因为他在川普赶快来。对，现在你看这些人都是准备大举的准备过去。你看，甚至很多人要渡过这个格兰特河啦，对不对？然后在渡河前把很多衣物都丢下去，所以等于是他们有非常多人。那你知道？事实上，这个墨西哥总统的谢恩保姆，他不是没有压力，他之前还镇压过了几次啊。对，因为他还想说，哎，如果川普民调好的时候，我就去做样子。但是目前为止来说，看起来川普上台之后，铁腕的驱逐这些所谓的移民，还有包括说盖这个美墨的这个高墙，他又会重新再来做一次。而且你看到现在川普现在这个宣誓里面非常可怕的是。它不是一个国家让美国再次伟大的战争，它根本就是一个意识形态的战争。对，而这个意识形态战争，我们知道今天这几年来，美国算是左派当道，而且是美国所有的大学里面都是左派为主。对，刚刚讲，我要尊重女性，所以要这样的。你觉得你是个男生，对，就像我是个男生，我觉得我是个女生，我就是个女生。我是个女生，我就可以到女生厕所。现在川普说没有这回事了。对，你现在跨性别的男性，你跟我远离女性。远离它是一个运动哦，你给我远远的离开女人，你跟我去远一点。另外刚刚讲的更可怕的是，之前他们在进攻加沙走廊，不是有哈马斯吗？哈马斯不是在各大学校园在闹吗？是。他说：“我告诉你哦，我警告你们这些人哦，对，你们亲哈马斯这些激进集团，让我们在大学校园。”再次安全爱国，对，没错。实际上这次来说的话，对这个所谓的川普来说，他受不了一点是什么？以前美国不敢讲的，对，不敢说的，对，现在川普都玩真的。也就是说，川普这一次呢，无论如何你喜不喜欢他，虽然很多美国人支持贺锦丽的觉得说，哎呀，川普当选完蛋了，可是川普他就是这样明火直让，说我要做什么，你赞成我就来做。但是事实证明，他拿到多数啊，那他就要这样做了。那现在怎么做呢？他现在就准备了这样。把这个挺巴的学生呢，现在要把他赶出校园。为什么？因为事实上在这一次的这个巴勒斯坦跟这个包括说像以色列这个加沙走廊运动里面，这次在前面打仗的时候，美国校园里面，哈佛啦、耶鲁大学到处都是这种所谓反以色列的活动啊。所以他现在这样，他准备要把他们赶走。现在这一次要把他驱逐出去，你只要赞成哈马斯，不能够在校园里面。这个等于是。我觉得是真的有一点点，这个说算是要求这个所谓全美国人都要听以色列这样一个状况，他就是反正我就是要这样做。
好，那除了这样做之外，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性别的运动。性别运动来说的话，为什么他会这样做呢？主要原因是因为这一次伊隆马斯克挺他，因为伊隆马斯克这一次他其实我跟他讲。伊隆马斯克在这一次为什么他会挺川普？很多人都说，哎呀，他是为了他的生意啊，为了他的什么？但我跟他讲，其实最重要的原因是因为他的儿子的关系。他儿子就是个变性了嘛？那变性的话，他们不能够接受。你知道他什么时候这样做？他儿子变性之后1个月，他就宣布我要支持共和党。是这样子。对。1个月之后，他儿子的这件事情对他有这么重要，冲击太大。为什么？因为他这个儿子来说，他跟他前妻生的，虽然说他跟那个儿子关系没有太好了，但是后来他就说，我在不知情的状况之下签了我这个儿子的变性手术，那我也不知道说他原本从小被人家原本他有一点性别模糊，他在这个年纪也很正常，但没想到好像被学校灌输了这个不正常的这个想法之后，他就去做这个手术。那我当初不知道，所以我同意了，我现在懊悔不已，然后我就丧失了一个儿子。所以他就说这种所谓的美国这种所谓性别的东西，很多人都说是这种觉醒运动，他说这个是不行，所以他反对这个运动。所以我看到在川普的20项核心运动里面，他有提到我要消减任何对我们的孩子进行批判性种族理论、激进性别意识形态跟其他不恰当种族性跟政治内容的学校。对，你现在我要给你的补助全部拿掉。对，也就是说，因为这样子，这也跟伊隆马斯克有关。对，你看伊隆马斯克的儿子本来是这样子，对不对？那后来变成是这样子，所以当然他没办法接受嘛，他没办法接受，所以他就认为说，我原本有个儿子，现在变成是女儿，他还认为说我的儿子已经死掉了，所以他现在就是说他原本，而且他说。那个是一个病毒，对，是一个叫觉醒思想病毒，所以他要消灭这个病毒嘛。所以他其实，我跟你讲，他其实这一次最重要挺川普的原因，是因为这个原因。真假的？当然后面还有非常多，包括说他的生意啊什么往来，但是他其实最挺川普就是这样。甚至你知道他为什么？他原本的总部在加州嘛，他为什么把它迁到德州？也是因为这样。他说，因为纽森你签了一个法案，就说允许这些所谓校园里面散播这些想法，他不能够接受。所以他要离开，他就把他的公司从加州搬到德州。对，所以他其实对这个议题他是有相当大的坚持。那这个刚好跟川普不谋而合嘛，川普也是这样想嘛。所以为什么他们两个能够合拍？主要原因就是在这个议题上面，他们有找到互相合作的这个空间嘛。好，所以吴总刚才讲的是，现在川普现在已经有20项的一个核心，而且我们也看到了中国今天马上丢出来说我要用6兆来因应。你说现在你以前就讲川普上来，整个世界会翻天覆地。而这个翻天覆地的浪潮，真的已经开始了。你看20项是多么可怕的20项，光是其中针对一项来讲的话，它要将美国成为一个制造业的超级大国。一旦这件事情设定成它的 agenda， 它要执行下去的话，第一个最大的受害国是哪个国家？中国，当然是中国嘛，因为中国现在是世界工厂，现在即将未来美国变成世界工厂，所以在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知道说。中国在这个在全球化的里面是唯一最大的获利者，变成一个超级大国的，就是因为全球化。所以这个张忠谋讲的反全球化的概念的时代已经来临了，这个是一个现实。你说我对于先进制程来讲，已经没有全球自由贸易，已经没有全球化这件事了。是，所以说我们现在可以知道一个基本的格局，在21世纪来讲的话，还是美中争霸的世界格局。这个格局并没有改变，对，而这个格局会延续到争霸，到世界新秩序定论以后，才可能会停止。但是我看起来，短时间起码我们看不到，不行吗？看不到结果。那看不到结果的时候，你就可以知道，中国面临到极大的压力。在这个压力，我们在1个礼拜以前就谈过，路透社发了一个带风向的稿，中国在今天人大会最后一天的时候。会通过10兆人民币的一个国债，对，要因应川普的上台，结果1个礼拜以前，川普还不知道结果。那时候我们就判断，中国有他的情报，他们的判断说这个情况不对了，川普要上来了，川普会上台了，所以他们在之前就做这个因应。以中国这种人治社会跟独裁社会来讲的话，你看到什么？看到什么？看到路线的不同，因为建议要用10兆的人是谁？温家宝。温家宝，那这个要用砸大钱来解决问题的人啊，是温家宝路线。那反对这个路线的人是习近平。所以我们可以简单的预判说，可以来解读中国内部其实有2种路线之争。今天已经上台了。对。那这个上台之后，未来
面临到川普更大压力来临的时候，68关税下来的时候，那这个内部的中国内部的这个路线的这个争辩，对，可能会引起更大的动荡不安嘛。所以因此呢，川普的政策或是川普的高关税的政策，对中国的内部已经造成了第一个效应。我们今天看到6兆出来了，6兆出来了，那6兆能解决问题吗？不能，当然不能解决问题。另外一个更可怕的就是今天的普丁的动作啊，普丁怎么讲的？普丁说我愿意跟他谈一谈，我已经准备好了。他准备跟川普谈，这个对中国是非常坏的消息啊。为什么？哦，那不得了的事情。那你就解决俄乌战争了嘛？你解决俄乌战争跟中国有什么关系嘞？俄乌战争基本上就是所谓的我们所谓的这个邪恶轴心国嘛。邪恶轴心国里面最大的金主是谁？中国。是中国。没有中国支撑的话，朝鲜也好，伊朗也好。包括中东、俄罗斯啊，根本撑不下去嘛。对，打不下去。但打下去，现在打到这种啊，打到这种非常痛苦的窘境的人是谁？其实是普丁嘛。普丁原来是个超级强权呐，现在打个俄乌战争打得很难看的情况，他也希望快点下台。那好，那以这个川普的概念来讲的话，川普是不是北约主要的这个决策者？当然是，北约主要的决策的龙头老大就是美国嘛。对。那我请问你，普丁为什么去打乌克兰？因为北约不要去北约，北约东扩才是核心问题，不是乌克兰问题啊。乌克兰只是北约东扩里面的一个原因而已，一个重要的元素啊。所以昨天《华尔街日报》就讲了，现在已经很清楚，现在乌克兰要加入北约这个问题，至少延后20年。不可能啊，因为北约，所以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个普丁的议题里面，他愿意跟川普谈，绝对不是谈乌克兰的这个和平解决方案，那是不够的嘛。这个是现在他谈的是俄罗斯，他当时为什么打这个仗？他是为了俄罗斯的安全，对，跟恢复。第二个是因为东正教给他的神秘主义，给他的鼓励，俄罗斯的荣光，这2个因素嘛。但是现实因素来讲的话，是俄罗斯的安全。对，那恢复俄罗斯安全是什么问题呢？就北约东扩。那能够去影响北约东扩人是谁？美国川普嘛。对，那川普可以在北约东扩上面做很大的调整，对，因为大家都是安全感的问题啊，所以当川普跟普丁能够建立一个机制，能够互信，能够处理北约东扩的问题的话，那目前欧盟的领袖每一个都显得很脆弱，最大的重要的3个大国嘛，一个德国，一个法国，一个英国嘛，看起来德国已经不是问题了嘛，那德国现在政府垮台，对，那垮台原因是什么？他自顾不暇了。不是，他垮台原因是因为他要突破宪法规定的贷款的国债上限，要去支援乌克兰。那他里面的这个联盟的党，一个自由党反对，所以这个整个执政联盟垮掉，就是因为乌克兰的军费的问题啊。所以我讲一个意思是说，这个普丁今天放话的情况很有意思哦，因为很多美国总统都会利用他在上任前解决他的世界的重大问题，因为他不要负任何责任啊，他讲话也没关系啊，他搞出事情来也无所谓啊，所以在1月他的就职典礼之前，我相信搞定普丁跟川普会有机会达到一定程度的一个了解或是一个处理的方法。那这个处理方法，我再强调一遍，不是简单的乌俄战争，对，而是若俄罗斯所要求的安全，俄罗斯自身的安全，要对北约东扩的事情要有所制止。那这关习近平什么事呢？如果一旦这个事情达成了和平协议方案的话，也就是说，美国跟俄罗斯之间会有一个良好的互动跟关系啊。那这时候是不是切断的？有一定程度的切断会影响到中国跟俄罗斯中俄联盟关系啊。换言之讲，再讲的比较夸张一点的话，那川普是不是夹俄制中呢？就当年的尼克森，就反过来的尼克森，反过来的尼克森，因为当时中国是弱国，现在是俄罗斯是弱国嘛。那是之前是联中制俄，现在是联俄制中。他没有到联俄，但是他有俄的情况之下，自然他的联盟关系就会变成松散。普丁跟川普是可以沟通的，但这个 DNA 里面有相同的重叠的地方很高，所以当这个事情，当你看到这20条的核心。他的主要敌人是谁？中国，都是中国嘛，所以他一定是要排除所有他去对将来这几十年来未来要去做世界老大、产业第一大国的所有的障碍。
那第一大障碍是谁？那当然就是普丁啊。你讲清楚，就是如果你把这个川普的核心20条就这样，他有2个敌人。第一个就是中国，刚刚讲的，我今天要干嘛？停止外包，把美国变成一个制药业大国。第2个敌人是什么？我内部的民主党，所以我要在意识形态上面，我要彻彻底底的，我在这个移民的问题上面，在这个所谓的价值问题上面，我要跟民主党做一个彻底的对决。民主党已经完蛋了。民主党从现在开始，因为这一次的川普的胜利，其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特征，就是所谓的少数族裔、黑人跟这些拉美族群，都是民主党的基本盘完全崩盘。代表什么意思呢？代表了美国现在开始要重新回到美国的传统价值，是一个价值观之争。那这个价值观之争的传统的这个所谓的美国传统的价值出为主流价值的情况之下，民主党自然会分崩离析，而且现在已经开始究责了。美国现在的民主党大佬个个互相在推责任，未来4年当中不可能有任何力量。好，慧珍，另外刚才讲的。这次大家最惊讶的是伊隆马斯克跟川普的一个结合，加上这2个狂人的结合。而这2个狂人的结合，如果你看到了川普第47届总统20项的核心承诺里面，他们2个是密切相关的。他们2个密切相关，第一个讲说，你对于电动车所有的限制、所有的管制，没有必要的成本，你给我拿掉，甚至连你这个跨性别男性远离女性，甚至你在学校要教育这个所谓的性别意识，你都给我小心谨慎，你不要给我跨了界，不然我把你联邦补助全部都拿掉。搞了半天，这种在意识形态上面，在性别议题上面，在这个所谓的这个电动车上面，甚至还有在太空发展上面，2个人是绑在一起，那2个狂人绑在一起，那还得了？是宝杰哥，其实就是一句话，这2个狂人要重新定制这个地球的游戏规则。这个游戏规则是什么？就是先把现在所有的束缚、所有的法规全部都打破掉，由他们重新来定制。那你说其他什么跨性别那一些比较是意识形态，我们现在讲特斯拉，也就是马斯克他自己真真切切非常在意的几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就是他的这个有关于 SpaceX 火箭这个发射。你知道吗？他到2026年，他总共要发射90枚的一个火箭，但他目前为止只能被核准36枚。然后呢，他们那个太空军就跟他们这个，也就是那个加州的海岸的这个部分的管理局哦，就说，我们这个要多发射啊，以2026年要有90枚，所以我们现在申请哦，希望可以从36枚变成到50枚。结果后来开了一大堆会议说 no。你说 no， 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他说你这个严重影响到圣塔芭芭拉县哦，这个沿海哦100多里啊，这个包括居民还有野生动物啊。它野生动物，他跟你讲是哪一些哦？他说南海獭啦，加州红腿青蛙啦，加州最小燕鸥啦。他说你要增加是不是？可以啊，你去把这些所有野生动物，我刚刚讲那几项栖息状况改变，因为这个音爆产生的一些影响，你全部给我调查清楚，把所有的相关资料给我交出来，我再来。我哪知道青蛙在想什么？对，所以就是这个。后来因为他们这个委员会，加州海岸委员会就驳回之后，太空军也爆炸。太空军心里想说：“我跟你讲国家安全，你跟我讲青蛙；我跟你讲整个太空的宇宙的一个未来的制霸权，你跟我讲海鸥还什么鸥的。”所以现在就变成是他们觉得不可思议。那你不要忘记哦，因为伊隆马斯克他未来认为是说，包括他的这个星链，还有包括他的这个火箭，都是他有一个梦想。他最终的梦想是什么？我要射上火星啊！我要变成是可以从火星载人来载人去啊！所以他连这个最后一里路，也就是像那个在几个月前那个筷子有没有？就是那个星舰是不是出去之后，后来可以自己慢慢回来，还回到原点这件事情，把人载向外太空这件事情变成可以实现性，因为成本降低。所以连那个川普他在胜选晚会上，他直接就把这个荣耀归给马斯克啊。他就说这个是天才啊，非常的天才，因为马斯克砸了1-2亿美金，也就是大概20几亿的台币帮他助选。所以换句话说，马斯克所有图的一切都是为了要制定新规则，而这个制定新规则，同时也是为了他自己的事业。因为第一个，我要去火星，我要登陆月球，我要上太空，我要制霸整个星链，天上的所有的讯号都是要由我掌控。如果今天你美国在背后，我们等于说给我定一堆规则。
我就达不到我的梦想了。对，而且我跟你讲哦，刚刚讲到是那个火星这个部分，那个 SpaceX， 还有就是什么，就是我们都知道特斯拉，你不要以为特斯拉只是我们现在在买的特斯拉，它还有什么这个 Cybertruck 对。货车这个部分，我跟你讲，这个超级好笑。这个后来也是被他们那个公路安全管理局否定，叫他要改规格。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他完全没有后照镜。他就说，根据我们国家的规定，你就是要有后照镜。这一台车在车城已经驾驶了，对，车城的这个领导人就用这台车还改装了，还放了机炮。结果我今天这台车在车城可以跑。我在美国不可以跑，不可以跑啊，因为我们没有后照镜，没有后照镜。可是我这种电动车，我里面不都镜头吗？对，如果我都是镜头，我干嘛要后照镜呢？不好意思，因为根据我们现在的相关管理规则，我们车子就要有后照镜。然后第二个，他还叫他改设计，你知道为什么？他说你这个尖尖角角太多，那些弄丢狼会造成行人的死伤非常严重。他就说我们要圆的，我们要有一点比较，他就很生气。所以简单来讲哦，他光是他说什么，你这个 Cybertruck 的设计太前卫啊，所以呢很多法规不给你改啊。然后马斯克你知道怎么样吗？这个人也是很那个，他说你要后照镜是不是？好，我就硬是加了2个耳朵2个后照镜，装2个给你看。对，但是很好拆，所以变成是你买了之后，你要我就给你啊，但是你随时可以把它拆掉，对，所以就会变成上有对策，一把就拿掉了。对，一把拿掉，所以就变成上有政策，下有对策，然后这只是还其中一个。它还有什么？它的那个就是那个无人的计程车。那无人计程车它也是不准啊，不准它上路啊，不准上路。你知道理由是为什么？因为它没有方向盘。他就说你这车子没有方向盘。我是无人的，干嘛要方向盘？不管，我不就无人吗？现在的规定，现在的相关的法规，就是你发生状况，你要任何可以。所以现在就为什么你就算是全自驾，你全部都自驾好了，你还是要有方向盘，因为就是以备不时之需。对，不时之需。如果真的发生什么事情的时候，你还是可以人为造。所以他现在就认为说，你所有这些所谓的为这个人民的或行人的安全或什么什么安全的。但是看在马斯克跟那个川普眼中，你其实是妨碍我的创新，你是妨碍我的发展。最重要一件事情是，你是妨碍我们制定一个全新的世界。所以他们2个就是就把阿里萨博2个真的2个狂人到在一起。所以我现在这个是他的这个自驾车，这个自驾车上面没有任何的方向盘，然后没有方向盘就通不过道路监督委员会的审核了。通不过这审核，而且呢，你要知道，我们刚刚不是之前有提到那个他要那个自驾嘛。那他就自驾说好啊，你要自驾可以啊，就是限速40，然后而且只能在加州的特定地方。他说我的那个特斯拉，我走随便拍，我走什么5秒钟可以一下子跑到多少？你给我限速40，这是什么喇叭啊？所以他就很生气，你知道吗？反正就简单讲，就是马斯克他在过往这一段时间里面，他觉得他所有的精心设计的创意，都因为这个法规的关系变得非常的平庸。而平庸这件事情是他完全没有办法容忍的，所以他现在就把。可是美国这么安全呢？你想看，如果说出了事情，那还得了？对，其实这个都非常有道理。所以你现在就开始往另外一个方向想，如果现在真的完全马斯克要什么，川普都帮他解套，然后马斯克认为什么，川普就帮他那个就是量身定做的话，你要知道，他到最后会影响是谁的权益？是消费者的权益。因为他们现在就讲说特斯拉为什么没有办法？他说其实特斯拉有发生了很多的一些相关的什么自燃或者其他的一些问题，所以还有这个没有办法100%的让它这个全自驾。所以它其实是有一些安全性的问题，但是这些安全性的问题看在2个狂人眼中，那是滴滴答答的小事。因为我要美国再次伟大，我们刚刚讲的，中国现在已经敢做了很多的实验。中国现在在杭州，中国现在在上海，他们已经有很多地方是可以用自驾车，甚至有很多的自驾计程车。对，我敢在伤害人民安全，我敢在稍稍不安全的状况下，甚至它有很多无人机，刚刚讲空中飞的无人计程车，它都开始做了。对，马斯克就想。为什么中国可以？对，我美国不可以。对，而且他会认为，就是说，因为如果说你让我马斯克所有我擘画里面的一个世界全部都实现的话，在他自己的看法里面，他会认为那是另外一次的一个工业革命，那个世界是完全不一样的一个世界。但是呢，你确实站在另外一个角度，比如说现在呢，他们那个特斯拉那个卡车，就是运输长途那个卡车，据说已经可以做到可以行驶整个600多公里，然后在载重40公吨的一个情况之下，那个吓死人那个成本省多少你知道吗？如果这个东西真的未来真的可以上路，而且就 OK 的话，你想想看。有多少卡车司机未来会没工作？可是你这是站在人民的角度来讲，我可能会没有工作。可是你站在企业者的角度来讲，
天哪，我省下多少成本啊？哎，这个600多公里行驶，不知道多久的时间，完全不吃不喝不睡，连加油都不用。对，所以这个就会变成是一个完全全新的一个完全不同的世界。但单看你从哪一个角度来讲，如果你站在人权的角度，如果你站在保护劳工的权益的角度，你可能没有办法接受这个事件。但不要忘了，川普跟马斯克他们两个是什么？两个企业家的结合，两个狂人的结合，在他们所擘画的世界里面，只要可以达到他们想要的一个目标，其他的事情看他们眼里一点都不重要。而且我觉得他们还有一个最疯狂的是，我们知道你现在到了太空上去，其实你要做的很多的限制。刚刚讲的不是只有发射火箭的部分，包括我很多的野心的部分，要不要重返月球，他们现在也要结合在一起干了。对，尤其是那个火星的部分，不知道为什么那个马斯克一直想要上火星，所以就有一篇报道直接讲啊，他就说，其实马斯克你好好的，你赚那么多钱，你根本就是这么大的一个企业家，你干嘛要来劲敌呀？然后就后来就有人说，因为他有个梦想，他要上火星，而且他要把变成火星的旅游上上下下，是一个就像我们现在去，他是玩真的，他是玩真的，而且不要说他是玩真的，看他最新的那个筷子那个什么新建计划的那个已经实现了，所以换句话说，在他的那个所有的成本这个部分，未来是可以降到最低，所以这个东西是真的可以实现的。对，我们看这一次川普当选非常意外的是，你不是只赢了选举人票，你普选票也赢了。普选票不但赢了，你刚刚讲的，你觉得很多本来是蓝区的地方，虽然还是贺锦丽的，可是这个差距不断拉近。导播我们看，这是以前的加州，加州蓝色的是民主党，红色是共和党。你看其实非常少，可以到2024这个时候，红色其实一直在碾压，不但红色在碾压，我们看到加州红的很多人跑去哪里？加州很多人跑去哪里？跑去内华达州。加州很多人跑去哪里？跑去了德州。德州跟内华达州都大胜哦。代表什么？代表现在的这个风真的不一样了。而且很妙的是，在这一次的总统大选里面，他们也做了公投。我要再讲一遍，公投榜大选举世皆然。我在2000年跑总统大选的时候，当时民进党主张的就是公投榜大选，但现在不要了。好，那现在呢？他们就在公投榜大选的时候做了一个决定，把零元购给推翻了。这个零元购就是这一次公投榜他们大选的36号法案。36号法案针对要改革的这个其中一个部分，就是以前2014年当时这个贺锦丽在当加州总检察长之后通过的47号法案，而这个47号法案就是刚刚宝吉哥你讲到了零元购来源，什么意思呢？你只要到了这些不管是百货公司啊，或者是便利商店啊，打砸抢偷窃，金额只要不超过950块美金，也就是3万块台币的话，随你抢怎么样，警察也懒得阻止，警察也不会抓。所以我抢了这么多东西，只要我拿的东西没有超过36000块台币的话，我就没事了。是，所以当这个法案通过了之后呢，结果这一些人就变成集体结伙抢劫。你刚刚看到是不止一个人，有的10几20，还有最高纪录曾经70、80个人去抢一个百货公司啊，所以大家才会在那边酸说，完全就是到了便利商店或者到了这个杂货店，或到了美国人民居然这么无助，美国人居然诉求政治人物解决都不能解决，美国人民居然用公投的方式把这个47号法案给换掉。对，当时是为了降低这个监狱人满为患，关了太多人，所以他想说把这个重罪改为取消轻罪。那如果这个就是被昵称为零元购这样的一个规定，你不要超过一定的金额，那就算你真的被抓到了啊，顶多这个罚1000块美金，或者是关几个月短期拘留，或是罚社区劳役，这样就 OK 了。结果刚刚你讲到了这个加州，虽然这一次的选举人票54票还是由这个贺锦丽拿走，可是你要看到加州58个县，这一次有10个县从蓝墙变成翻红，对，所以你看到它的区域，2020年是这样，红的很少，对，红的很少，但是后来到今年变多了，对，变多了，你就知道说加州人有多愤怒。所以刚刚你看到这一连串的画面都是当时零元购，不只是加州，后来还蔓延到包括芝加哥啦、底特律啦、美国的很多的这个大城市，蔓延到外州。很多的地方都出现在柜台大肆去搜刮这些物品，然后整个台州整箱。所以川普那时候在竞选美国总统期间，他曾经不止一次的指责加州的治安恶化都是因为贺锦丽而引起的，还说所以现在那些人去结伙抢劫或去偷东西，然后都带着计算机去赚，只要不要超过一定的金额，我就可以大摇大摆的大肆把这些东西拿走或者是抢走了。这就是大家对这个贺锦丽所引起的不满。比如说这个便利商店的这个老板，他去年8月才顶下了这个一间便利商店，但同一条路上只剩下他那一家店，很多的店寥寥可数，都已经关门了。为什么？因为他就是这样零元购的受害者，大家去那边抢来抢去，他的损失平均一次就超过2万多块美金了。
他很难过，他找警察来，警察要拖了很久才拖了好几个小时才到。他说，就算给我再多的理由，我也没有办法接受。所以这个是其中一个老板的心声。而在当时加州抢劫的时候，不是只有便利商店啊、杂货店啊，还有这个。珠宝店都有，珠宝店、精品店、iPhone 专卖店全部都有。你看，连这个展示的这个手机啊，全部都抢走，甚至蔓延到去抢这个列车，列车的货运也是。然后，而且甚至当街打人、抢劫，变成一种种族歧视。最好笑的是，连拜登的保镖啊。当时他在这个加州下班的时候回家，还变成遭到了这个歹徒去持枪抢劫他，有够拉扯，连拜登的保镖都受害，以至于包括抢大楼的收发室。所以这种种的乱象，也有人在检讨这一次这个贺锦丽的这个状况的时候，也会说这个47号法案可能也是影响到贺锦丽被很多人所讨厌的原因之一。